土的应景精神，掌声欢迎应景子弟昂扬子弟。来表现我们客家先民宝香味土的精神，优苗爱就会一把用叶冰展拿，还有好。
国三会之年来看到总的猕猴。接下来要带领大家一块来走过客家美景，走过客家的古道，田野乡间，一块来看见客家的美好。掌声欢迎海公。trong màu theo vui anh sẽ đi theo bao ra cao khi tô trong chưa一个懂得喜乐比我天地比也爱你多了你也爱那里给你。
的一个表演。再来有一场泰嘎 Q 妈的讲述，勇气怀思乡情怀，掌声鼓励。天马
有请来松木开嘎，上海人抢开嘎。接下来要为大家带来的，感受一下桐花树下有好多可爱的小小精灵们，在风起花落，用手势来展现花的姿态，邀请大家一块来翩翩飞舞。掌声欢迎桐花精灵，众香混养桐花精灵。小时候，站在桐树下玩耍，绿它的花，把它当我的家。长大后，我又回到这个地方，它依旧张开双手欢迎我回家。在我的家乡，它开在艳阳下，小路旁。有南山的地方，就会看到它。它教我碰到困难的时候要坚强，就像冬去春来一样。头发会在春天远远的昂，有头发会在暗暗边缘光哈。点亮在心中发亮，有种花来回浪一下。这封信是我要寄给桐花的信，希望它可以用我的家人、我的朋友、我的家乡，还有我最爱的客家。在我的家乡，它开在艳阳下，小路旁有南山的地方，就会看到它。它教我碰到困难的时候要坚强，就像冬去春来一样。Don't pull your trees, beautiful speed, with the sweetest of flowers I will ever see. Don't pull your trees, I want to make a wish, wish my whole life will be sad and happy. 这晚风在心中放亮，永远我爱给个，永远是我的家。好，也谢谢给桐花精灵，什么感谢？谢谢我们可爱的桐花精灵。清明暑假我哋帶門睇緊來看到一啲茶葉。